中方一直积极支持并参与新冠疫苗实施计划，并已宣布向实施计划供应疫苗，主要用于发展中国家急需。国药集团、科兴公司分别于今年5月7日和6月1日获批世卫组织紧急使用认证后，第一时间组织协调生产保障，并同全球免疫联盟积极洽谈供苗事宜。根据双方近日签署的采购协议，两家企业将在未来4个月内向实施计划提供1.1亿剂疫苗，并就长期供苗达成意向。这是中方为兑现疫苗全球公共产品承诺，促进疫苗公平分配，助力全球抗疫采取的又一实际行动。世界仍处在新冠肺炎疫情大流行之中，疫苗是战胜疫情的最有力武器。作为最大的发展中国家和国际社会负责任的一员，中国不搞本国优先，反对疫苗民族主义，始终秉持人类卫生健康共同体理念，以实际行动积极推进疫苗国际合作，为实现疫苗在发展中国家的可及性和可负担性做出了实实在在的贡献。截至目前，中方已向亚洲、非洲、欧洲、美洲和南太平洋地区100多个国家和国际组织提供了5亿多剂疫苗和原液，相当于当前全球疫苗总产量的1/6，是向发展中国家提供疫苗数量最多的国家。中方将继续为疫苗的在发展中国家的公平可及做出中国贡献。我们也呼吁有能力的国家尽快以实际行动支持和帮助广大发展中国家获取疫苗，为人类共同早日战胜疫情做出贡献。